究竟什么是正义，什么是善良，又是什么让一些人在面对不公时能够挺身而出，哪怕明知前路艰难也绝不退缩。杀死一只知更鸟这本书就像一面镜子，映照出人性的善恶美丑，也让我们在故事中找到了这些问题的答案。故事发生在20世纪30年代初，大萧条时期的美国阿拉巴马州的梅科姆镇。在这里住着律师阿蒂克斯和他的2个孩子杰姆和斯库特，还有黑人保姆卡波尼。这个看似平静的小镇却隐藏着深深的种族偏见和人性的复杂。一天，阿蒂克斯陷入了沉思，原来黑人汤姆被一名白人女孩玛耶拉诬告强奸。在那个种族歧视根深蒂固的时代，阿蒂克斯深知接下这个案子就意味着要与整个镇子的偏见对抗，甚至会危及自己和家人的安全。但他心中的良知告诉他不能让无辜的人蒙冤，他决定为汤姆辩护，为正义发声。与此同时，孩子们的生活也充满了好奇与冒险。小镇上有一座神秘的房子，里面住着一个被称为怪人的阿瑟拉德利。传说他是个可怕的人，会生吃猫和松鼠，他家树上的果子能毒死人。孩子们对这个怪人充满了好奇，为了一睹他的真容，斯库特、杰姆和小伙伴迪尔在一天深夜偷偷潜伏在了怪人家的灌木丛里。突然，一个黑影出现，吓得他们拼命逃窜。杰姆的裤子还被铁丝网勾住了，慌乱中他只好丢下裤子才得以逃脱。然而事情并没有就此结束，此后孩子们经常在怪人家胡桃树的树洞里发现一些惊喜，有闪闪发亮的口香糖、旧怀表、印第安硬币等，甚至还有按照他们模样做的小雕像。杰姆还发现自己丢失的裤子被人缝好叠齐放在原处，仿佛在等着他回去取。他们渐渐意识到，这个怪人并不像传说中那么可怕，他其实一直在用自己的方式守护着他们。暑假过后，汤姆的案子迎来了开庭时刻。法庭上，阿迪克斯凭借着自己的智慧和勇气据理力争，他指出马耶拉的证言漏洞百出，还让大家看到汤姆的左臂是残疾的，根本不可能实施强奸行为。阿迪克斯义正言辞地说，在这个法庭上，真相不应缺位，理性不应丢失。然而，尽管事实如此清晰，12位白人评审团却依然判定汤姆有罪。种族偏见就像一层厚厚的迷雾，遮住了真相，让正义无法得到伸张。庭审结束后，阿迪克斯孤独的身影让人心痛，但一旁的黑人却纷纷起立，向他表示敬意。他们知道，阿迪克斯虽然在这场官司中败诉了，但他却赢得了更重要的东西，那就是人心。他让大家看到了正义的力量，也让一些改变在悄然发生。然而，白人女孩的父亲尤尔却因为阿迪克斯为黑人辩护，对他怀恨在心。他趁杰姆和斯库特在万圣节回家的路上，对他们痛下毒手。就在这危急时刻，怪人阿瑟拉德利挺身而出，救下了杰姆，并将他抱回了家。斯库特终于见到了传说中的怪人，他发现阿瑟其实是一个善良温柔的人。他那双从未见过阳光的手，虽然瘦骨嶙峋，但却充满了温暖。事后，镇长希望阿迪克斯不要追究真相，以免让阿瑟受到更多的打扰。斯库特理解父亲的为难，他说，这就像是杀死一只知更鸟，对不对？在他心中，阿瑟和汤姆一样，都是善良无辜的知更鸟，他们什么坏事都不做，却遭到了误解和伤害。最终，阿迪克斯选择了善良，保护了阿瑟。阿迪克斯曾对孩子们说，勇敢是当你还未开始就已知道自己会输，可你仍然要去做，而且无论如何都要把它坚持到底。他用自己的行动诠释了什么是真正的勇敢。他知道为汤姆辩护可能不会有好结果，但他依然选择了坚守正义，这种勇气令人敬佩。从阿迪克斯身上，我们看到了一个父亲的担当，一个律师的道义，更是一个人对良知的坚守。他教会孩子们要善良，要宽容，要尊重每一个人，无论他们的肤色和身份如何。他让孩子们明白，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东西比输赢更重要，那就是正义和良知。而怪人阿瑟，他虽然被小镇的流言所包围，但却始终保持着内心的善良。他用默默的守护，展现了人性的美好。他就像一只隐藏在黑暗中的知更鸟，虽然不被人理解，但却一直在为这个世界带来温暖。汤姆的遭遇则让我们看到了种族歧视的残酷和人性的丑恶。他仅仅因为是黑人，就被无端诬陷，最终失去了生命。他是那个时代的牺牲品，也是无数无辜者的缩影。但他的善良和无辜，也让我们更加坚信，正义也许会迟到，但永远不会缺席。杀死一只知更鸟这本书，不仅仅是一个故事，更是一种对社会现实的批判，对人性的思考。它让我们明白，在面对不公和邪恶时，我们不能选择沉默，而应该像阿迪克斯一样，勇敢地站出来，为正义发声。同时，它也让我们看到了人性中的善良和温暖。即使在最黑暗的时刻，也总有一些人、一些事能让我们感受到希望。在现实生活中，我们或许不会遇到像书中那样极端的种族歧视，但不公和偏见却依然存在。我们可能会因为他人的不同而产生误解和歧视，可能会因为害怕麻烦而对不正义的事情视而不见。但每当我们想起这本书，想起阿迪克斯的勇敢，想起知更鸟们的善良，我们就应该问问自己，
我们是否做到了坚守良知？是否做到了尊重每一个生命？我们每个人都可以成为守护正义的力量。也许我们的力量很渺小，但只要我们每个人都能像阿迪克斯那样坚守自己的良知，勇敢地面对不公，这个世界就会变得更加美好。就像书中所说，你射杀多少蓝鸟都没有关系，但要记住，杀死一只知更鸟就是一桩罪恶。让我们一起守护那些善良无辜的知更鸟，让正义和善良在这个世界上永远绽放光芒。